在英格兰早间的晨雾，标志着秋季已然降临，由此上演最为绚丽多彩的季节变奏。树木为了越冬，从树叶中回收营养物质和叶绿素，余下的物质造就了秋季的色调。曾为树干提供养料的树叶现在被抛弃了。灰松鼠也同样为了季节的变换，着手应对之策。间谍松鼠已为拍摄任务做好了一切准备。好吧，还差一点。间谍坚果将助他一臂之力。他们是经过伪装的摄像头，散布在林地间。秋季，松鼠们忙着储备食物。每只松鼠大约要埋下1万枚坚果。凭借神奇的记忆力，它们能找回其中的4000枚。对坚果的需求量如此之大，以至于竞争无处不在。每一枚松果都会挑起偷盗之心。事实上，有1/5的松鼠会窃取同伴的劳动成果，这足以实施我们的计划。把坚果偷到手简单，但要想把身外之物一直抓在手中就难了。不只是松鼠感到了季节的变化，秋季也是马鹿的发情期。此时交配它们的幼崽将在次年夏季出生。